好的，麻当麻当来，简简单单，嘿嘿，这一个吃货呀，今天吃啥有点懵，今天就来干豆腐卷大葱啊，跟你们卷的都不一样，你看它有什么不同？嗯，小黄瓜咸的卷一个，还得来个辣椒抹吧。这干什么？说呀，你干什么？哎呀，简简单单又一对，老盖了，老得劲了。老板们到班哪了？简简单单，这个菜是空心儿，像我一样脑袋缺根筋儿啊，得搁会油炒的。哎，来一对儿。哎呀，刚出锅来的汤嘴儿。
哎呀，这菜这么好吃的。嗯，你嚷啥呀？吃饭你吃的，你不是肉。哎呀，不动！老铁去了，老盖了。老铁们，到饭点了，简简单单吃一个前后园子的美食。哎，洋葡萄果，嗯呐，哎，别说你们吃过，可能你们见都没见着过。洋葡萄果啊，老新鲜了，真吃不行，得来点小料汁儿。哎，哎，这一把，哎呀，这小味儿，哈，拌好拌好啊。泡一泡，搅拌均匀。哎呀，哎呀，啊啊！开了啊！嗯嗯，好烫。嗯，他这玩意是洗脚不当啊。有一种长苗套的感觉。哎呀，这辣椒不行，嗯，咬着。哎呀，分属个人喜好啊，请勿模仿，还算挺好吃。